太子虾。三太子他弟也不知道他哥。这个是这个，别吃，看他这个籽，挖杆挖杆的。我就最喜欢最喜欢就喜欢他这个虾籽。这个颜色哈，特别特别正。头都是蓝的，我去，妈呀，很嫩，特别特别嫩。身上这儿还有块胎记，这可能是龙王遗失的孩子，遗失的胎子，然后身上给他留一块胎记，长大之后有记号。胎记。